You know that I wouldn't go, but life can confuse what we know. All this black and white changes in our minds in time when we're alone. 待会呢，我们的女主角她会坐在我们左手边这个铁板的区域，她点完餐之后做一个假求婚的动作，然后女主角会跟男主角说，今天这个幸福是属于另外一个女生的，然后把花束带给女主角。今天恭喜你，你要结婚了。其实破精心设计的桥段，他几个月前就已经偷偷跟我们联络，所以希望这次的求婚你能够满意，也能惊喜，祝你们幸福。现在我女朋友在过来的路上，现在搭 Uber， 然后其实从四五过来还蛮近的。然后我现在的心情比刚刚更紧张了一点点，因为快要开始了，就这么的一次的求婚活动，我希望可以很成功。今天选择在厦门这个地方，有一个特别的惊喜。我是想告诉你，在未来的里面，我一定会像千里女手走一辈子。我很抱歉，我不能答应你，因为今天这份幸福不是属于我，而是属于另外一个女孩。现在我把花交给她喽。那其实这个女孩她就在我们的现场，那其实呢，我们将花束来交给一个幸运的女孩。And I'm not going anywhere. No, I'm not going anywhere. Yeah, not if your mind takes a ride. I hope you'll see that a fly makes us choose on sides. I'll take you with me.那其实呢，这个优美的声音是从我们最帅气的舞蹈圈所传播出来今天我准备这个惊喜，是因为我想给你一个一辈子的承诺。我很谢谢你包容我，体谅我，在这四年的日子里改变了我很多。希望今天这样子的求婚你会喜欢。
陈宝贝，嫁给我好吗？嫁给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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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嫁给他。It's a promise I'm making to you. Whatever may come, your heart I will choose. Forever I'm yours, forever I do. I get to love.认识你到现在，然后终于看到你要结婚了，那希望就是 Paul 可以好好的照顾你，那不可以欺负他，我们会揍你哦。然后祝你们新婚快乐，从五专到现在就一直陪你这样子，终于找到一个很负责任的男朋友啊，嫁给你这样，娶你这样子，那就祝福你新婚快乐，你要快乐哦，恭喜你找到一个苦耐劳，这么努力赚钱，又这么体贴，这么有礼貌，又爱你，长得又帅的男生，你会幸福一辈子的。对，阿姐嘛，上班都交代好破哈，希望你们那个幸福长长久久哈，一生互相包容一切哈，相信后会好好照顾你，然后你一定也可以把 Paul 照顾得很好，然后祝福你们两个可以有一个非常幸福美满的家庭，然后一辈子都非常的平安顺利，然后祝你们幸福。姐姐，谢谢你从小一直照顾我，陪我玩到大，然后现在要嫁出去了，我很开心，可是也很舍不得。然后没有什么，就是祝你幸福，然后我爱你们。